毕业以后啊，也到大陆参加抗战，但是参加抗战回来以后，还是变成人家称他为哈、共产党的同路人啊，那我也入了监狱。那、各位知道我的名字叫做萧开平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是在监狱里面生的啊。那、我的送出来啊，在监狱里面生，我爸爸妈妈都进去了。送出来，这个祖母啊，就啊，在，喊出声哦，好凄惨，是不是？啊，后来就说认为说不要再被关了啊，开始平安吧，啊，所以我的名字叫做开平啊。其实我也算是受难者第一代，因为我也在监狱里面被关过嘛啊，算是第二代。但是讲起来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。